最近看到一个片花，是关于迪丽热巴主演的《烈火如歌》。这部剧由明晓溪的同名小说改编。在目前的片花以及剧照中，女主热巴一身红衣倒是符合小说中的描写。烈如歌，她是烈火山庄的大小姐，也是山庄未来的继承人，更是是暗夜明和战飞天的女儿。而她的这多重身份让她深陷烦恼。迪丽热巴饰演烈如歌再合适不过了，红色造型真的很适合她，活泼可爱。周渝民饰演银雪，小说中他是天下第一美男，周渝民现在的颜值不如从前了，所以饰演这个角色是有争议的。张彬彬饰演战风，他的古装扮相一直都很受观众喜欢。刘瑞麟饰演玉次涵，当然小说中最纠缠的就是他与三位男主的感情，似乎电视剧中周渝民饰演的雪才是男主，两人的互动好甜，其中更有迪丽热巴和周渝民的亲密戏份曝光。迪丽热巴在周渝民的脸上轻轻一吻，周渝民则对迪丽热巴耳鬓厮磨，抑郁少女和温润书生的 CP 感丝毫不输给最近大热的陆地 CP。 而这两天烈火如歌曝光了新版预告片，猝不及防的被热巴和周渝民这对 CP 给酥了一脸。这对相差11岁的大眼 CP 的画风简直是古言漫画即视感。虽然主演周渝民算是大众心目中的白马王子，口碑和人气也算稳定，但是观众已经大换血了，爱看剧的大多都是00后，周渝民自然还是难逃和言承旭一样的厄运，被批又丑又老。还有最毒的网友表示，如今台湾老腊肉们看大陆市场好赚钱，纷纷来大把捞钱，也不看看颜值都低到什么样子了。但看过原著的小伙伴们都知道，烈火如歌是一出悲剧，所以呢，前头这对 CP 有多甜，结局就有多虐，所以这些撒狗粮的戏份真是且看且珍惜。每每看到热巴和周渝民的感情戏，忽然有点心疼和热巴 CP 感很强的鹿晗。可是工作是工作，生活是生活，演员的工作就是演戏，当然也包含感情戏，有时候就要有所牺牲，作为演员就要体谅对方的工作。鹿晗现在比较抵触感情戏，但以后肯定也会有。鹿晗和热巴两个人如果相互喜欢，那就更要相互理解了。这部电视剧也是迪丽热巴第一次担任大女主的剧，虽然后面还有一部《烈姬传》《烈火初燃》，不负期待。《烈火如歌》正在热拍，这部以匠心为基底，力求每处都能精工细作的大剧将给观众们带来怎样的惊喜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